落地窗前的原木桌椅一早洒进点点阳光，悠哉享用早餐。一眼望去，置物架设计感十足。这个被文青气息堆叠的角落，是50年前老旧旅社的厕所。 旧照片上，瓷砖外墙斑驳脱落，经过拉皮，现在有了时尚的外观招牌。超过50年的石雕窗户被保留，重新上漆，造型特殊的老旧铁窗从外面被拿到屋里，镶在柱子上。古早味的磨石子地板、楼梯，还有铁质扶手，老东西经过第二代经营者巧手，全换了新面孔。就是跟阿公阿嬷家蛮像的这样，外面的商旅就是比较商业化。 位在嘉义火车站前老旅社大翻新，改装前一个月只剩一两个月租房客，如今吸引年轻人还有各国背包客，住房率有6-7成。都是一些门斗、木斗，还有一些柱子，把它保留，然后保留，让请老师傅再重新整理。 嘉义火车站前交通便利，60年代起就是旅社的一级战区，墙上有嘉义地图、旅客留言板，门口有年轻人最爱的图章。公共区域的餐厅色彩鲜艳，这家专为背包客打造的青旅社，则是被归国年轻业者接手，大改造。30多年的旧旅馆，3年前改造后变成青旅社，现在平均住房率高达8成。看到有很多工业风啊，或者是管线外漏啊，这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不想要 破坏原本饭店的特色。原本要被时代淘汰的老旧旅馆，陈旧设备加加减减，文青气息让老灵魂推了一把，翻转重生。谢宏国文摘报道。